你是学什么专业的？我是学法律的。你学法律的怎么不当律师呢？那你这么瘦，你咋不当好啊？你面试的是电话客服，但是我们公司只招女的。这样行了吗？哎，不错啊！你最擅长什么？我最擅长在适当的时候说不行，举个例子。不行。我们公司规定，随时随地、随叫随到，无论是不是周六周日，你能接受吗？我上班一般备一张床，吃住都在公司里。你逗我呢？啊，你先逗我去。你是否精通电脑里的各种办公软件？扫雷、蜘蛛纸牌我很精通。你有什么优点让我录用你？我非常热爱工作。是什么让你保持这个优点呢？因为穷。接电话。哎妈，儿子干啥呢？面试呢妈。快过年了，对象找到了吗？我哪有时间呢？没时间，妈咋抱上大孙子？哎妈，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，在哪儿呢？喂，阿姨。哎呀，这小姑娘声儿这么好听啊！啊，阿姨放心吧，等过年了我就去看您。哎，好。你说大过年我上哪里找姑娘去？你找对象用一对 APP 呀，视频聊天合适了再见面，很靠谱。恭喜你，你被录用了。这面试太简单了，姐姐我不干了。网吧让网瘾少女体验坠入豪门是什么感受？少爷，老爷让我今天回家。你不给我买玛莎拉蒂，我打死我都不回去。玛莎拉蒂，真买了，那这玩意儿可是给你的。少爷，那你想开什么车呀50宏光。 50宏光，你把那个奔驰、奥迪、宝马你都给我拿一辆，我回去。你这有点难为人了吧？奥迪、奔驰、宝马。哎呀，我就想玩会儿网络游戏，活这么大没玩过网络游戏呢。我活20年，这网络游戏多有意思啊！我说你有意思吧？网络游戏有意思吧？扫雷不是网络游戏。少爷，我还说给你介绍个俄罗斯大妹儿。我不要俄罗斯大妹儿，我对象有对象。不是啊，我不是他对象，我对象牙口可好了。我不认识他呀。呲牙！不是你们啥人呢？你们？哎，老爷，少爷不跟我们回去啊？强制执行我也不敢啊。我求求你行不行？你让我玩会儿网络游戏，我求求你，我都给你。强制执行。你让我玩会儿，你救我！我也玩会儿网络游戏，我求求你了。 这是少爷对象吗？我不是，我不是，我不认识他，那你们谁呀？我不认识他。喂，妈，你干啥呢？我在外边吃饭呢，咋的了？快过年了，你没对象你不知道啊？不是妈，这事儿咱不得碰吗？你这老催我也没啥用啊。我不催你，你妈啥时候能抱上大孙子啊？对的妈，其实我有对象了，对，找着了。你找着对象了，在哪儿呢？他跟我哥一块吃饭呢。你妈是那么好骗的吗？不是，这你都不信？那不行，我让他接电话呗。喂，阿姨。哎呀，你就是刘洋对象吧？对，我就是刘洋女朋友。哎呀，没想到刘洋还真找着了。阿姨呀，你就放心吧，刘洋啊，对我可好了，对你好就行。哎妈，你看我都说了吧，我骗你干啥呀？那行，你俩好好处吧。那你以后就别总催刘洋了呗，我不在这呢吗？那我还催啥了？声音这么甜的小姑娘，我稀罕还来不及呢。就是啊，妈想早点抱个大孙子。行，妈，我跟你儿媳妇玩那个乔杉最新代言的刺客手游呢，正在抽免费的10连抽，一会儿还要抢20万金币呢。哎，不说了，我先挂了啊。晚上我再给你研究那个大胖小子的事儿。行，抓点紧啊。哎，好嘞。哎，服务员，买单。嫂子让你对象给你买的呀？这不没办法。哥们儿，这招真多呀。哎，你好，我是来电话面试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公司不招男的。啊？哎，老板，我这边有个小姑娘也想面试。那你把电话给她吧。
喂，你好。哎，这小姑娘声挺甜啊。哎呀，谢谢老板。说说吧，你有什么缺点？我缺点钱啊，老板。这什么？那你有什么优点啊？优点，我爸叫我悠着点。那你有啥技能啊？老板，我既能吃又能睡。那你得过什么奖？我得过开盖有奖，老板。不是你在这玩呢？我们公司不需要你这样的人。啊，等会儿啊，老板，我这边有个叫王总的挖我呢。美女，你有什么特长吗？我唱歌好听。怎么证明呢？我在4个 APP 上是歌王段位，总有人跟我连麦，主动加我唱歌的人老多了呢。很好，你被录用了。刚我行，你也被录用了。哎呀，王总，你看这边也录用我了呢。1个月给你开1万。老板，你看这边开1万了。我开15000。王总3万。哎呀，太诱人了。我给你开5万。成交，老板。明天开始上班，我看谁还敢刚我。哎呀，谢谢老板呢。累死姐了。我都跟你说了，你俩不可能在一起，他骗你，你就是个备胎。我不信，上次她跟她闺蜜聚餐，她闺蜜都没带男的，就她只带了我。你是傻不？他请客，然后你买单？才不是呢！上次他跟那男的牵手，你咋解释？我不跟你说了吗？那是她远方的表哥。你家表哥南非的啊？一个黄一个黑。行，你别说了，你看他又打电话了。喂，你再给我转吧，钱呗，我电话欠费了，没钱交话费了。我不是刚给你转1万吗？怎么又欠费了呀，小笨蛋？你给不给嘛？行，我给你转，你先把电话费交上。谢谢呀，聪聪。我不叫聪聪，我叫俊俊。明天我去改名。哎，人家把你名都忘了，然后你呢就这么帮他。我不在乎他记不记得我名，只要他想的是我，我就心甘情愿。那我问你，谁家充电话费一下能充8000？对呀，我打电话问一下。喂，8000肯定不是充电话费，你跟我说实话，我好帮你。明天陪我去医院吧，我怀孕了。是他的吗？生下来我养。他的孩子你不配养。我随孩子姓。喂，你怎么这么确定我是个备胎舔狗呢？就是因为我也舔能把你们。